叫做《无解》哟，这首歌是 R&B 的，很多人很喜欢这首歌哎，其实真的、嗯，这首歌其实在说就是很多种像爱情啊是不能勉强的，对、嗯。然后比如说他喜欢你，一个男生喜欢你啦，但你不喜欢他、嗯，但你不知道为什么你会不喜欢他。就是没有一个理由、一个解释，对、嗯，就是、嗯，然后一直觉得说怎么拒绝他，怕会伤害到他之类的。就有一种方法就是唱这首歌《无解忧》，他就会明白你的感受。你们每首歌都有很多的功能啊，对不对？比如想要动一下身体，我们就来听 DNA， 对不对？然后呢，想要比如说不想要跟朋友分离啊、家人分离，我们就东狗味。然后想要拒绝人家，但是又不知道要怎么结果，要怎么发好人卡。就直接告诉他无解哟，好不好？这样对啊，这每一个都有故事啦。总共所放言不出爱情的计谋，只问在我手师兄一次两位一起来帮你们作嫁，然后为你们这样跨刀，开心哦，超开心的。就是、啊、由我们这个师兄林宇中写词，然后俊杰师兄写那个曲、嗯、对。然后其实真的很荣幸，因为其实第一张专辑啊，其实俊杰师兄没有帮我们写过歌，所以第二张专辑他能够帮我们写一首中国的曲风的歌曲，感到很开心。嗯，也是没有尝试唱过中国风的歌曲。嗯，对啊，之前上一张没有嘛，对不对？对，没有。然后其实这首歌是那个我们在内地就是代言这个游戏线上游戏这个嗯，对，叫做《王者世界》。嗯，对。然后其实真的还蛮开心，就是能够把就是俊杰师兄帮我们创作这首。嗯，对。嘿，你的气变得好弱，你的招数越好久。最近也代言不少哈，对不对？对啊，对，就是在台湾也有啊，就是那个。风之谷，对对啊，感谢公司给我们那么多机会。然后我们有那个扮演这个春里的角色，啊、你有看到吗？有，很可爱，一直蹦蹦跳，蹦蹦跳，蹦蹦跳。那时候我们穿高跟鞋，嗯、对，然后一直在蹦蹦跳，你知道吗？然后感觉腿都酸了耶，腿都麻痹。还有就有一个部分，我不是要踢腿吗？对、嗯，就很高很高，你知道我踢差不多200次啊，然后真的对，因为导演说一定要一直连续的踢，这样才会有效果，对，要抓一些角度。对，然后我后天呢，我就是腰酸背痛，嗯、我整脚都麻痹，你知道吗？但是有一个好的这个可以练腹肌，对，可以练腹肌，还有就是你肌肉会变大。你们两个还真乐观耶，你们对啊，姐姐的肌肉比我多，所以这样也好啦，哦、对、嗯，这样是公平了，你的腿不要。嗯比较不会觉得很粗这样子，我觉得我腿还蛮粗的，还好啦，很瘦啊。